Hello， 大家好，我是议员。今天我们又来推测新的统帅到底什么时候会出现呢？嘿嘿。OK， 那么上次我所推测步兵所出现的时间呢是准确的，就是在7月29日的时候出现新的步兵。那国服会比较快一点，大概是在7月15日的时候出现了新的步兵。那么现在要推测新的统帅出现时间点呢，基本上都是要根据国服那边到了什么统帅，我们才可以推测出来。那么能够接触国服的国际服玩家就只有华人主播，那华人主播只有我这么无聊会去做这件事情而已。所以我是已经帮大家计算了，这个是新的列表，下次会出现新的工兵统帅是在什么时候。根据固定的时间推测，再加上当时候国服会出现哪一些统帅，基本上可以确定国服是在9月23日会出现新的工兵统帅。那么一般来说，国际服的时间会比起国服还要慢2个星期，也就是说国际服会在10月7日。那现在的时间大概是8月中，差不多要接近8月尾了。假设说你是打算要去培养新的工兵的话，其实现在存金头还来得及，都还剩下差不多1个月再多一点点的时间可以去准备。不过为了安全起见，我这里还是保留了其他的时间点。那基本上可以确定，如果要等到新的统帅出现呢，大概是等到70天左右。不过除了一些意外要提早或者是延迟时间的话，你们可以大概从这边的时间表作为参考。像是国服的话，大概就是9月或者是10月。不过在国际服就变成9月到11月之间都会有可能出现新的统帅，不过大概率还是会在10月的时候推出。间接性也是说国服的玩家要提早准备了，你们那边会比较快出现新的统帅。至于为什么我会担心那个时间点可能会加快或者是延迟，是因为下个月就是周年庆了。一般来说有活动的情况下很少会跟新统帅撞在一起，不过间接性也是等于说大家要准备多一点宝石了，因为有活动的情况下我们要消耗宝石，再加上我们转盘也是需要用到宝石，而且头淘暴力应该也是会在最近出现，所以最近的宝石开销可能会比较大一点，大家就尽量存多一点宝石。不过我去看了以往我们活动的记录，像这一次我们是哈利波特转盘，上一次是联盟活动，就是要购买礼包或者是花宝石才可以完成的活动，也就是说下一次周年庆的时候的活动大概率是7000宝石活动啦。假设不是7000宝石活动，或者是需要你们开销宝石的活动的话，这样你们就去骂官方吧。这个是我根据记录去计算的，我不知道他们会不会突然之间出现一个什么新的活动，要我们去购买礼包、花宝石之类的，这个我就不知道啦。因为我个人猜测有可能会出现沙漠的活动，你们可以看一下我以往做的记录，大概也是周年庆的时候就会出现沙漠的活动，也就是说真的是需要购买礼包或者是花宝石了。那当然你们也可以直接购买礼包，然后把宝石存起来，只是消耗礼包里面的道具，就等到新的工兵统帅出现之后才用宝石之类的也可以。只是我在这里提醒你们，下个月会出现不少的活动需要花宝石或者是花钱呢，自己做好准备。既然已经说了新的工兵统帅什么时候会出现，接下来我就要说为什么我会觉得第9代是一个空白期。那么其实在一开始我对于第9代还是满怀期待的，觉得说第9代应该不会太差才对的，直到第9代的骑兵一出现的时候我就已经傻眼了。我想着说第9代骑兵可能会替换掉威廉的位置，出一个比较强的骑兵统帅，并且有 AOE 的，没有想到结果出来的，哎呀，还是没有 AOE 的。没有 AOE 就算了，而且贝利用于野战的时候其实表现真的一般般而已，不是真的很好。因为贝利的技能机制再加上他先天上的不足，就变成其实不是很多玩家都需要去培养贝利，所以玩家们直接跳过了骑兵，保留了镜头，等到下一个步兵，也就是等到华莱士了。那华莱士还没有出现之前，我们看技能，哇，好像很厉害哦，他应该会成为最强的步兵统帅之类的。没有想到在我们实际使用华莱士了之后，才发现到华莱士是不错的，但是没有想象中那么夸张。不过其实华莱士是已经替换了关羽的位置啊，严格来讲，只是有一些玩家觉得说用华莱士替换掉关羽好像不是那么值得。再加上如果是用华莱士刘彻来比较起刘彻亚历山大的话，其实他的那个提升就大概10%到20%左右，就变成说现在有一些玩家还在犹豫着到底要不要去培养华莱士。如果是使用一堆步兵的玩家，又不需要去使用华莱士，目前 CP 刘彻就用得还蛮好的。接着下去就是轮到工兵了，那我们来讲一下，之前我有跟大家说过有一个定律的，就是集结驻防，集结驻防。上一次步兵统帅就是出了一个集结统帅，顾名思义，下一个应该要出现的工兵统帅就是有包括驻防统帅。那么相信各位听到工兵驻防的时候，基本上都已经觉得完了没了，已经结束了。
主要是因为工兵驻防一直以来都不是很强势的存在，像是以前的阿尔特米西亚，后来的阿曼尼，在上一个驻防的工兵统帅就是迪多，也是没有办法成为主流。所以我是已经不抱希望了，下一次出现的工兵驻防统帅呢，应该也只是用于关卡而已。如果是实际上要驻防旗帜要塞的话，还是要交给步兵。工兵驻防没有办法成为主流，主要是步兵的驻防体系太过完整了。像步兵的驻防统帅都是有针对于驻防做一些调整，就比方说反击伤害会比较高啊，抗性耐久度会比较高。相对之下，工兵对于驻防方面就做的不是很完整，反而集结那边会比较好。像是工兵最大的缺点就是比较脆皮一点，不管是集结野战驻防也是一样。并且假设是用工兵作为驻防的话，其实要增援也比较麻烦一点，因为工兵的部队普遍都会跑得比较慢，像是一些远距离驻防其实也不是这么容易做。所以你们才可以发现到，当关卡需要驻防的时候，大多数都是用骑兵驻防，不然就是步兵。驻防旗帜跟要塞有可能会被围殴的情况下，就直接用步兵，也就是说工兵基本上是派不上任何用场了。但是会不会有可能野战可以用到呢？这个就不确定了，因为有一些驻防统帅确实野战是可以使用的，像之前阿尔特米西亚其实在野战也是可以使用，主要还是要看统帅有没有 AOE。至于另外一位统帅肯定是在转盘上可以获得的野战统帅。那么我们首先要知道的就是工兵统帅现在缺乏什么东西，或者是要替换什么东西。像是布迪卡其实我们都想要把它给替换掉，所以或许下一次出现的工兵统帅可能是替换掉布迪卡的位置。还有工兵依然最缺乏的就是行军速度。要替换掉布迪卡有什么条件？首先就是肯定要技能比布迪卡要更好，而且如果有 AOE 的话当然会更好，弥补行军速度上面的问题，可以搭配我们目前所使用的统帅。但是另外一方面我又想到了一点，就是最近的工兵统帅好像都是出现蛮多 AOE 的统帅，所以其实我有点担心下一次出现的工兵统帅会不会就是像布迪卡这样子的单体统帅没有 AOE， 这样就会变成第9代的统帅全部都没有 AOE。但如果我是策划的话，我会想办法让这一次的工兵会比较强一点，大家会抢着要去培养。因为像今年所推出的统帅里面，骑兵统帅已经没有人想要去培养，然后华莱士又有一半的玩家可能考虑要去培养。如果最后一个要推出的工兵统帅再不强的话，就变成没有玩家愿意花宝石或者是丢金头下去了。那如果像我前面所猜测的，就是出现一个单体统帅的话，可能诸葛亮跟海尔曼这个队伍就要分开了，就变成布迪卡要搭配诸葛亮，然后另外一个新的统帅可能搭配海尔曼。会不会有可能出现重击伤害的工兵统帅呢？我在前面就说过，这一次出现是一个野战一个驻防，那假设说出重击的话，你野战跟驻防会比较难搭配，就会变成像之前各个流车的情况那样，就要2个搭配在一起使用。而且工兵一直以来都是走技能伤害体系，所以出现重击伤害工兵统帅的概率会比较低一点。我反而觉得重击体系应该是放在步兵跟远程而已，而不是让全部兵种都有重击伤害体系。还有我个人觉得下一次出现的工兵提升应该也是 10% 到 20% 左右，有点类似像华莱士那样子。因为我们现在所使用的工兵统帅呢，其实严格来讲不算太差，虽然我一直讲亚述巴尼巴跟布迪卡这个组合很烂，但是烂的点也只是在于他们行军速度比较慢一点而已。实际上像你们打埃及打联赛需要面对面交战的时候，其实他们的报告还算是不错的。不过也因为新的工兵统帅太多可能性啊，所以我也不太好猜测，只能跟大家确定说一个野战一个驻防而已。那么以上就是本期内容，至于各位有什么看法可以在评论区给我知道，我们下个影片再见。